来这位前立委黄国昌，最近因为抓破到弹后撇甲 RMB 的诈骗案，再度将做注目的焦点。不过黄国昌讲，安尼抓破到备案也无够。伊讲，若有人找伊去做法务部长，伊一定去。伊毋是要去做官，是要去掠乌金。这个黄国昌伫立法院的同事，对黄国昌的专业拢表示赞赏，而且认为黄国昌若有机会回到政坛，因乐见其成。有机会让我当法务部长，我一定去。我不会跟你矫情说啊，没有啦，另找闲人啦，前立委黄国昌最近因惹了立委弹后撇甲 IMB 关系非常，佮变成媒体焦点。面对乌金，伊正切话讲要做法务部长，要全力扫乌。我去，我就不是去做官，我去就是去扫荡的。黄国昌第9届跟我们同事。他的相关的法律的见解，有他独到的见解，而且非常认真。至于他要当法务部长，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就尊重。政务官跟民意代表不一样的一个角色啦哈，那他当然有个人的期望，这个我们尊重啦哈。为2020年1月份正式离开政坛了后，黄国昌后一步的安怎做引起大家关心。去年佫捌替黄珊珊徛台过。今天。国昌加入各位的团队，加入这一个队伍。若替黄珊珊徛台，佮时常甲高文体做伙上节目，伊后一步敢是想要加入民众党？伊安尼讲。我其实向来的原则就是把我自己的事情做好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政党之间彼此之间的各种放话，在媒体上面的放话，我已经听得要麻木了。伊讲现阶段先做正经代志，针对这摆正大的诈骗案，伊讲这个案件有检调人员牵涉在内。也就是说，外界有些传闻是不是有检察官介入的部分？那当然，我们台湾高等检察署他会依照他的职权行政去调查。那等调查一个段落之后，他自然会处理。法务部强调讲，一切拢要伫调查。里面的阵型虽然人已经无伫立法院，也过议员重返见到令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hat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